嗨，大家好，我是吴为，来今天这个带大家来玩一玩这一颗，好，玉心木魔法没有啦，小魔法，转角转灵，不过他没有讲二阶，他就讲转角转灵。其实这个这样子写就很有想象空间了，因为它其实是一颗二阶，只是它在它的角做了一些手脚，它在它的边哦，灵就是边。也做了一些手脚，你有没有看到？看起来就切线多的像那个八家将脸上的画画一样。好，它的大小大概就跟一颗方块三阶差不多了，大一点点哦。好，大概 58.5 大一点点。然后其实它的包装很便宜，有没有？通常这样子包装就是入门，可是这一颗没有。看起来没有很入门啊，不过质感就收手，就一点一点，就是塑胶玩具感比较重。但是毕竟它也是很复杂的一颗方块，怎么复杂？它的边可以这样转，看到没有？可以这样转过来，所以这样转还不是什么。你看这样转了180度之后，是不是你在转二阶的时候，它这个就被交换掉了？这还不打紧，它转了这个地方之后，你还可以再转角。再进一步的去交换角的配合，有没有？所以你看过来之后，再过来，然后这边再交换，有没有？就变成是一颗非常恐怖的方块哈。那它是没有变形啊，它没有变形。像有些这种切线乱七八糟，它有可能在某个角度，有没有？这样子，然后可以过去什么？但这颗好像看起来是没有，就是你的边一定要转回180度的定位。才可以转角，或者是才可以转这个二阶的部分，这样子还好啦，还不算太乱。啊，其实也真的已经够乱了，够呛了哈。啊，反正要开箱，我们就那个，它结构上面看起来是有一点脆弱，所以各位在玩的时候要小心哈。那喜欢挑战的，应该这一颗，其实你看这个切线，我都会有点联想到之前曾经看过一颗头脑方块。就是纯粹从那个大脑皮质的纹路去凑的，这个切线很乱嘛。啊，说真的不难转啦，是不会到很紧。它定位的方式就是这边有没有有一个凸点，这边有一个凹点，这样子而已。它不是靠磁力的，就是最传统的那种定位法这样子。然后再转角，我刚刚都没有转角，有没有？是不是？其实。乱了之后是漂亮的，像这种乱七八糟，然后颜色缤纷的方块，我们看了都会很开心呐、啊。但是解回来是另一回事哈，反正我就负责把它弄乱哈。它甚至是有一点容错的，有没有看到？它是有容错的，所以它就是在传统就是基本的弹力二阶的那个结构上面，在边跟角上面去做这些。机构上面的变化。好，至于要怎么解回来呢？这个我也不知道，自己想办法。他也没有附解法啦，这样就对了，不要附解法，让玩家自己想办法。这个成本应该也是蛮高的啦，因为这个模具非常复杂，你看得出来。好啦，这个以往这样子的方块都是 会是非常高贵的价格，那我相信这一颗的售价应该是一般玩家或是喜欢挑战的玩家应该都是可以负担得起的，不错啦，是真的很好玩。其实有点像之前看到那个魔域的傀儡，或者是一些切的乱七八糟的那种齿轮方块也是一样，都给我那一种有点害怕又很想尝试的那种感觉，这样子。OK， 好，什么题都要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啦。我是吴伟，我们就下一次见啦。这个我猜测应该是先解二阶哈，二阶，然后因为脚虽然这样转，它中间这个不会跑嘛，所以这个是可以跟着它的，哦，这可以跟着它，然后有没有这样子，所以二阶的部分可以最先解回来，然后再慢慢的用交换的方式把边慢慢的换回来。好像比我想的难。我把脚都复原好了，有没有？脚这边脚应该是好，现在要换。可是换的时候，其实每一次交换都会动到别的零件，没有一开始想的好像那么简单这样。而且每一次的交换，我还要记得把这个转回来，不然它就会乱掉了。
然后这个是红，红是在这边，哇，要碰，从这边过来，然后再回来，然后这样，这样，这样，再这样，有没有？这边换过来了，但是这样，这样，这样，哇，这换起来很累。而且有时候他先避开，我们这个好了，然后这个要再拉上来，这个要拉上来，那就只能够这样子啦。我竟然会动到中心的交换，跟四阶一样而已。哇哩嘞，这真的可以，呵呵呵。哦，这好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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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玩。